好，各位同学，我们来看例题第20题哈。那这个题目它是位置跟时间的一个关系图哈，位置跟时间的关系图。那它要求的是什么呢？它要求的是说，如果我位置在这个35的位置上，如果我位置在这个35的位置上，那么请问我需要多少的时间？需要多少时间？它是这样子。那这种题目呢，第一步你要先找什么？你要先找它们的交点。它的交点有两个。那这个其实就是求第35的位置上需要多少秒。那这一点呢，这一点20跟2的交点呢，我们可以先求什么呢？我们可以先求到它的速率，OK， 我们来看一下它一开始的位置呢，其实并不是从0开始的它一开始的位置呢，其实是在10这个位置上面。所以呢，我从10走到20呢，我的距离呢，其实是走了10公尺。距离等于从10走到20，我距离其实是走10公尺。好，那我经过几秒钟呢？我经过了从0到2，这个水平轴是时间我经过了2秒钟，所以时间等于2秒钟。好，有这上面这两个呢，我们就可以求到它的速度。好，等于距离除以时间，刚刚好。我每秒钟5公尺，好，我相信这个地方各位同学应该不会觉得太难因为这个地方是我们小学6年级的时候有教过那个速率每秒钟5公尺。好，我们接下来看我要求的是这个位置，距离第35。可能很多同学会直接怎么样？35直接除以5，答案等于7。很多同学就写7秒钟，那其实是错的。为什么？它一开始的距离是多少？我一开始的位置是在10我走到35所以呢，实际上面我所走的距离呢，其实是35。我最后的位置是35，我一开始的位置是10，所以我只走了25，有没有问题？那这25呢，我每秒钟5公尺，所以我只需要5秒钟就可以走到这个位置上。所以这个答案其实很快这个答案其实这个就是答案等于5。好，所以这题答案是5。